的城堡，代表着散装的爱吗？很好拼的。是好拼的，我也就拼了三个小时。要不你先放着，等我下次。下次下次，每次都是下次，上个月你就是这么说的。不如你寄过来，我给你拼，等周末我就带着完整的城堡去见你。谁要见你啊？我住长江头，君住长江尾，日日思君不见君，共把心一拼。